轩，我是真的很爱你。你到底是要靠多久？不要再闹了好吗？以轩，我想知道你是怎样看待我的。我想知道你的答案是不是肯定我，还是否定我？以轩，我是真的很爱你。我从来不曾爱过其他女生。林大，我看到你眼神了，爱慕我的眼神。这是来跟香蕉讲送灵感吗？对啊。你是最特别的，你是不一样的。我真的很想跟你在一起，我很希望可以追求到你。我看邓家华这样，其实我头很疼，你知道吗？还记得？其实我头很疼啊。我说一句实在话，他每天在那边搞这些事情，我真的是觉得真的是无言，你知道吗？你到底是要靠多久？不要再闹了好吗？哎，一道门那么窄，挤不进去的门就不要硬挤了嘛，你懂吗？还跑去摸摸台干什么？找他无言吗？你懂吗？他刚问香草妹妹说：“哦，你知道我的决定吗？”啊，这蛙哥，我答应香草妹妹回答：“恁祖妈来口嫌嗲灵异，真正的拜托你也使卖个你啊，演出时撒泡两泡啊，可以不要再闹了吗？”